娱乐圈中的甜蜜爱情，张震自曝年内将大婚。身为李安、王家卫等世界级名导的爱将，张震可谓是最低调、作品最少的文艺范演员了。近日，许久没有在香港露面的他现身博鳌青年论坛，大谈与众多名导的合作经验之余，也大方分享了自己的大喜事。今年年初，向交往五年的前助理女友庄文如求婚成功的张震，在谈到成立家庭时，生于单亲家庭的张震表示，对于家的渴望异常强烈。对我来讲，然后我自己一方面也比较传统，我觉得家庭对一个人来说是很重要的，所以我会希望这件事情在2014来临之前，我可以结婚，然后成立自己的家庭。虽然满怀期待结婚组建家庭，但堪称以低调代名词的他，对张罗婚礼这样的麻烦事可是相当的头痛。届时如果你想看张震的大婚场面，恐怕就有难度了。张震对结婚的理解仅是一纸婚书罢了。因为既然都要结了，只是去登记一下，我觉得不是一个太难的事情。主要最大的问题就是，可能要宴客啊，这些会比较需要花时间来计划。那真的没有时间再搞这些事情。